台北市长柯文哲近来风波不断，先是陆续爆出好心肝以及核心诊所特权打疫苗事件，接着是北农士林长照机构以及北医中心群聚感染连环爆，不仅蓝绿齐轰，民众也是怨声载道。在全国新冠肺炎疫情趋缓之际，柯文哲却深陷风暴之中。清科人士提醒柯文哲务必守住台北市疫情，如果因此代谢脱棚，恐怕会沦为落水狗。不要坐在办公室看数字，我跟你讲哦，像那个公布说什么什么那个空床数啊，阿伽马空过一点，你是。清科人士表示，在本土疫情刚爆发的时候，因为关心疫情发展，不论地方首长表现好坏，民众都会高度关注，但柯文哲却把这个解读成个人受民意支持，加上中央为了筹疫苗一阵兵荒马乱，柯文哲的尾椎就翘起来。我如果今天还在台大当科批，你知道哦，施中良还在急诊处当物业室，你知道，你敢讲那种干话，你们早就兵力就杀过去了，对不对？这些学生非常中央政府哦，对付新冠肺炎哦，如果能够像对付昆德这么用心的话，哈，今天不会搞成这个样子。清科人士认为柯文哲发言过了头，明显是误判情势。至于在特权疫苗风波中，原本要公布好心肝惩处结果的记者会，柯文哲却突然转移焦点，爆出是民进党立委高嘉瑜为核心诊所灌输疫苗。我看那个报告上面写的是写高嘉瑜的，其实哦，高嘉瑜平常跟我交情不错，你知道吗？这时候要把你吐槽，心中有特权哦，在看什么都是特权。之后，台北市卫生局长黄世杰也跟着补刀，如果讲难听一点，叫做得寸进尺。他问了这个，又问说这个可以不可以，又问那个可以不可以。不过高嘉瑜多次喊冤，核心诊所也拿出与台北市卫生局人员 LINE 对话截图反击。清科人士说，柯文哲在民进党的朋友跑得跑，躲得躲，如今又和高嘉瑜公开决裂，俨然是两败俱伤。现在台北市又面临多起群聚感染，台北市卫生局量能紧绷，柯文哲必须从制度着手解决，否则首善之都的卫生局如此不堪一击，到时就不是局长下台就能解决。清科人士建议柯文哲要谋定而后动，切勿在开枪中央说大话，如果真的撑不下去，就要寻求外援，更不要阻挡中央的善意，避免面子之争，汲取教训，不失分才可能脱离战场。郑中心，不要意气之争，也不要政治操作，还不要为了面子，毕竟老百姓的生命还是第一考量的。报道。天还没亮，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就到双北地区的果菜市场视察，不是为了别的，就是针对台北农产运销公司发生 COVID-19 群聚事件进行现场防疫勘查。不仅陈时中到场检视相关防疫工作，台北市长柯文哲在陈时中前脚离开之后，也在早上到场检视。这边是蔬菜啦，加手拿。在昨天晚上我半夜去看的时候，我就看到在第一市场他们决定在万大这边能够做一个多几条线的一个裁剪线，在那个滨江市场这上面的停车场也挪出空间来，我看起来那空间蛮不错的，在那地方对于它的一个筛检的效率应该是能够提高。陈时中也指出，以滨江市场来看，现场较多行政人员，区域范围划分清楚，在疫情热区划定上比较容易，且滨江市场的行口都有十连制，在有状况时能比较快框列相关人员。不过在员工吃饭区域，陈时中建议可以多设座位并进行分流，另外在拍卖区也有出现人流较多的情形，可以再改善。为了避免北农群聚感染持续扩大，疫情指挥中心今天也启动了市场专案，将强化市场端的防疫工作，希望透过及早框列、隔离以及精准疫调找出确诊者，让这起群聚事件对社区的影响降到最低。农委会这边也要求，在6月24号零时起，如果没有阴性检验的证明，就不得进入。我们还是建议裁剪站，因为这种大规模的裁剪站，应该是要
就近，裁剪站如果一旦拉得远，那它一方面它的时间会拉得长，然后第二个要被筛检的人他的意愿就相对的不高。至于为了加快筛检并减少伪阴伪阳的情况发生，指挥中心也建议可以只进行 PCR 检验来找出潜在个案。不过北市府却认为，根据以往经验，如果不在现场做快筛，会让一些后来 PCR 采检阳性的人难以找回来安置隔离。因为那些在一般快筛站的快筛的人员，事实上他的行踪就不是那么好掌握。但是呢，在这个北农这个在做这个采检的时候，事实上这个名册都是完全掌握的。所以在这样的情况是不是可以做这样的考虑，那最后我们当然是尊重执行单位他想要怎么样做，只要能够达成这样的一个效果就可以了。目前指挥中心规划利用快筛、精准医疗以及施打疫苗这三个角度来控制北农群聚事件。在施打疫苗部分，将要持有筛检阴性报告，并会从北北基桃批发市场的人员开始逐步接种，其中双北地区批发市场为优先对象。至于随车搬运人员的防疫工作，由于停留时间相对短，且居住地在其他地方，所以这类人员筛检、医疗以及疫苗接种，会由北农提供名册，让各县市政府办理。不过，除了北北基桃的果菜市场外，高雄、台南、屏东等其他县市的果菜市场也开始针对工作人员进行快筛，外界认为是不是受到北农疫情影响？其他的县市也都在做，但事实上在其他县市里面，目前并没有相关的确诊，当然这并不是因为确诊而做，这是在我们所谓刚才我在讲说民生供需产业，我们健康监测，这里面来做，当然我们会希望从高风险去做，那其他的地方要开 S 来做，我们也非常欢迎。本来说如果没有大事情以上不需要每天开记者会，不过常常媒体的报道实在是太夸大了，你知道是要出来说明一下。哎呀，千错万错都是别人的错。市长大人，北市如果没出事，我们干嘛还要追着你跑嘞？还不是因为北市近期连环爆出 COVID-19 群聚感染事件，从北农、北义士林长照这好几把火同时烧起来，把市民们搞得很紧张。不过柯市长似乎老神在在，今天搬出北农的快筛报告，要市民们放心。可以看到，从6月21号到今天，北农专案共筛检了3200人，其中有11人阳性，阳性率0.34%，远低于责任医院的1%。PCR 采检则是有4人阳性确诊，没那么严重。其实我们整个疫情是在改善当中，所以有一些新闻就是太夸大了，这个都不要紧张。不知道是不是近期被议员们狂轰得太惨烈，柯P越讲越委屈，忍不住开始抱怨，都是被人家夸大事实了。不要把过去一段时间累积的案例突然做成一包报告，就好像那个北艺那个台北艺术中心那个，其实那个早就案例都结束了，人都已经出院了，包括这个北农你知道吗？我说50几例。其实这也是过去快50天累积起来的案例了。有时候对那些有心人士的操作，我也觉得，很痛苦，现在心里的苦，柯市长还是先收着吧，因为北市还有一堆问题等着要处理呢。中央祭出明天开始要进到双北市批发市场，就必须要有快筛阴性证明。中央指示北市直接 PCR 采检来加快效率，不过北市却只做快筛，被质疑难道是在逆时钟吗？我们原来的快筛跟 PCR 是同步做，中央只是认为说他们的规定是24号，北农就必须要用快筛阴性的证明才能进场，所以在时间的要求上面，我们就选择今天开始，今天的相关的快筛我们只做快筛，快筛阳性的我们会做 PCR。那快筛阴性我们会给证明。黄珊珊强调，这2周联合医院都会持续监控北农员工的健康状况，北农专案结束后就会恢复成原本快筛站 PCR 跟快筛一起进行的做法。而除了北农，近期最夯的核心诊所违规打疫苗风波剧情啊，也是高潮迭起。事件主角之一的立委高嘉瑜，因为被陈进的好妈及柯市长亲口爆出是乔疫苗的幕后推手，被骂翻啦。结果狠下心的柯市长昨天又加码爆
料，当时开记者会前一个小时，有跟高嘉瑜通电话，跟他说纸包不住火，不如直接讲出来。结果高嘉瑜昨晚上争论节目，心碎的说：“当时开记者会前，柯文哲是跟我说不用担心，我不会害你啦，都是你在害我吧。还说不会提我的名字，会含糊带过。结果下一秒就听到自己的名字，让他傻眼直呼：男人都不能相信啦！你死定了，现在都来骗你说了什么？”哎，人家港湖女神都这样毫无保留信任你了，柯市长你也该说点什么吧。我没有跟他讲说我不讲，然后现在跟他讲说这逃不掉了，都已经事先跟他讲了，当时就已经跟他讲说哦，你的名字都写在那个政弄处的报告里面，这个一定躲不掉了。所以以及后来你知道被人家挤牙膏哦，在凌迟你知道那更惨，所以干脆就来处理了。我们只是陈述个事实嘛，至于说他的理由啊、原因来说，他可以自己再去解释嘛。你累积给的伤害，我是真的很难释怀。